漂亮，行，哎，来来来，好，哎呦，哎呦，刚刚好，刚好，刚好，刚刚好啊！你看，其实这种打法很难，当然，嗯、因为前面有两颗碍眼球啊、嗯，不太舒服。好的，如果傅将军这样打法，那么黑球点位下这个红球肯定是有进球的，嗯。又是让傅家俊找到了先手。其实这杆远台，傅家俊应该能打出自己的一个信心的，嗯，感觉都能打出来。的确，这一杆刚才这一杆的难度，其实就是在于这两颗碍眼球。嗯，因为从手架来说，它也很舒服，很舒服。嗯，就这种球呢，对于职业选手来说，他很喜欢打，在他的这种掌控之中。有些时候这种球你踢眼球它是逼出来的，那是逼出来的，谁爱打这种球那没办法。那有时候我们在看打进这远台是可以的，也把握很大，就是看这主球控制、嗯、你看刚好在能控制在黑球这个控制范围里面。嗯，好的。嗯，刚才这一杆呢只能力度只能小不能大啊，你过了之后这个黑球就要叫不到位置。嗯，好，傅家俊能把最贴最下边的这颗红球能解决掉的话，哎，那么另外一颗 有些豁然开朗的感觉。对，另外一颗红球，然后好球，好球，这个没问题，位置相当好。对，而且也这个角度留的也很舒服。现在这个球呢，五分球不在球位啊，缺少了一个有效的帮手。嗯，不过问题也不大。七分球我觉得足以，他们只要有一颗球对于傅家俊来说已经足够了。好，看傅家俊这个球预留的位置是怎么样。嗯，不错啊。嗯哼，选择的范围很广。嗯，这个可以选择太多了。黑球靠近黑球上方这个红球也有，他应该是轻轻的点一下，哎，走这个红球，嗯，哎，就这一颗，嗯，好球，嗯，很细啊，小球打的确实好啊，对，一颗颗一颗颗的消灭，嗯，的确。我真的觉得呀，他已经找到比赛的节奏了。他其实刚才打了两杆很难打的球，你发现他也不是说停顿很长时间，对，也很快了啊。对，现在出杆的节奏现在掌控的非常好。嗯，这种一般就是说，只要你找到这种节奏呢，你的失误就会减少。你看，其实他的稳定性就开始加强了，是啊、因为他知道已经很有把握。你的确，发力的低杆，你看这个位置找的啊，真的很准。嗯、我觉得他是刚才黑球就要。贴岸的这两颗红球的位置就要最好，让他感觉一下子、啊、对对 对, 对找到了。哦，这三颗球都有，你看关键就是你刚刚提到那个长杆，长杆对，一来之后啊，好信心，信心、马上镜头就来了、嗯、不一样了。粉球也有啊，又是个发力低杆、哦、嗯，好了，现在傅家俊的状态出来了，那这个对于汉尼维尔来说的话难度就更大了。对，想要把对手压制住的话，你不光要靠运气的，还要靠自己。当然，自己还要。的确，哎，这个球是不是、嗯、裁判要看一下能不能归位？嗯，摆不到最好，摆不到还真的是好是不是？摆不到只是好事儿。嗯，估计够呛吧。好，放五分了。还真摆不到。嗯，摆到倒讨厌了，其实。嗯，摆不到只会更简单。摆到以后你有时候真的用黑球撞粉球撞红球堆的话，讨厌了，可以啊。我觉得傅家俊前几年跟亨德利在一起练球的话、嗯、有这个打法，你看，我觉得很像亨德利，因为你看每颗球他不急的，只要有进球，哎，他就慢慢的能走到这个球的击球点位上，哎，这个很难很难。嗯，我觉得当一等一的高手进到一种状态，都像亨德利。对，因为他给我们的印象实在是太深了。嗯。
我对于傅家俊来说的话，其实我觉得去年就是他的这种改变和这种等待，对于他来说整整是上了一个新的台阶，就感觉好像突然间球路也豁然开朗，豁然开朗。嗯，最主要是赢了沙利文两次，还拿了对不止了，包括他自己打法的改变，他其实现在打法改变了很多。对，你看他的运杆也好像也快了，好像跟以前不太一样。嗯，以前他是从来不运杆的，我觉得是。傅家俊是不容易的，这是逃避。啊，你到了一定的程度，然后等于把以前的东西，某些东西要放弃掉，要遗忘掉，对，然后再去学习一些新的内容。在他这个层面上来讲很难，真的很难，因为你要改变自己十几年养成的习惯，对啊，思考方式的确，而且我们知道在有一个更大的进步的前提，就是更大进步的之前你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退步，痛苦期，我觉得很痛苦啊，很痛苦，球这个球走不会走不到，打法哎打不进，哎很痛苦的那种的。看这个加杆啊，好的，傅家俊现在准，绝对准。你还轻轻的挤一下过去，哎，好球！红，哟，哎呀，这个球没设计好，我觉得太厚了，好像打厚了以后，对对对，黑球右边啊、还是组合球有吗？有组合球是吧？漂亮！哇，78了、哎呀，真是怎么打怎么有啊！好了，这一杆就过板了。好，你看，明显越来越快了，越打越顺了，还要打一颗红球才能过板，是，过板我就没问题了，98，105，刚刚过百了。好球，这个球精确。傅家俊打得太精细了，你看。你看这个球根本看不见，太不管。好，这个失误了。3-0了。与其说刚才的这两盘是属于焦灼，这一盘叫大胜啊。大胜。